也是沉默。很多。反正是笑了半天，那是酱油。啊，这是酱油，哎，这是山猪。我那儿要开一个，那这要开一个什么金乐店儿，学罗，你看这个。没人收钱，谁让你老一整这钱你不到你兜儿，你白挨累呢。我那搁那能让人看着，让说你不又不回来啥东西，这会儿不开到年底还没看到。是吧？不挣钱，我这不挣钱，他妈接我他妈查切肉段都有数的，我60个肉段哪去了钱呢？肉段卖了，钱没给啊？咱没说30一盘，有21份，60个多钱呢？啊，都有。着急啊！不着急，不，那不着急。刚说我这热急，你知道不？着急，刚开始也不好使。你们啥怎么干都不好使，白溜和白溜。他老记得那小时候，不是小时候，那阵儿能喝。现在我也能喝。那阵儿那个喝多少酒，那警察开的瘦啊，警察跟我好啊。那个现在都警察的。他们给我上个干活，那个给钱了啊，1杯，给一人转1万块钱，我算老店不算。给我个老店跑出去，俺俩能喝吗？往里抢什么玩意儿喝1杯？小表那阵儿后起来的，咱是起笼都不能喝，都后起来。我借5000块钱呢，我也没提，我没提这个逼。我拉料都没有钱都跳楼死了，我跳楼死那可能，我给他拉的料来81年咱们那个配件的干活，1分钱没给我的，我能说那事儿啊？哎，对不对？不让白拉的。就是那嘎子呢，嘎子啥点不这话点有1万。那你我加价给你，加点价。那时候我也算那个是广告园。俩屋吗？3个屋。我早那天就去家打架，我也吃。咱打的是大麻将啊，小麻将不玩儿。不是老板娘跟我挺好的，刘嘛那老板娘。咱们那阵5.5车，天天在高门口找着，完事咱们站工地，我车找着，就是玩着，来，我下到那吃，人有想着你看人有菜烧的很好，这个咱不是上那玩意给你光用杨的后边的不干，1号楼那个5.5那个2号楼，2号楼我愿意吃能明白。就往高楼了，我白给他拉了，20多万没有钱。底薪我都白拉了。上沈阳，他那沈阳有点活必要钱的，走弯道车肇事的，我这脸子我拉倒吧，那还要什么玩意儿？
对不对？他是我要房子，没人看，我那没见过哪味儿。现在到160，你保的是公不好活儿。你知道我现在就是我怕社会乱，一乱了我就杀10个老板，10个老板必须给他干掉。这他妈杀！今然后我逼着这样，第3天找我吃饭，他哥错了。算账你知道那怎么算的账你知道？在哪呢？上营口那个弯儿去。跟我承诺我也出去账，后我才知道。你在长江给我9万5，一直没给我。整个房子这边楼盘跟顶房子跟老田完事老白白没人了。你咋的朋友？找一个嘛，他给卖了，卖了我死，他骂了，他妈的你死也不行。对呀，那顶完了还得关上你。也有手续呗，你有手续，那样就都有啊。就三连续呗，就那个手续。说我10个老鸨全给宰了，打掉。我再想找一姐，李文鹏的姐是吧？你俩那名字叫什么名字？电话暂时没有在行业。我现在给你们打电话在行业，你俩都嘚着，我怎么黑人啊？我现在不见了，是吗？啊？你那房子卖完就，上记录一人收我就顶个房子，他给卖了，我又找搁老田找他的，搁那边顶我个房子，那房子。你水城这边海棠这边海棠嘛，8角的楼啊，那也行，八边，那不挺好凭什么新啊？咱你这顶楼啊，一斤呢？不怎么地，地也好卖，一斤呢不好卖。好什么卖呀？那地这玩意儿，多少这玩意儿好卖了。顶多会赔钱了呗。那点多少钱？这点那前是要上账10多7，这房子，现在怎么卖就卖10万。对，完了田水泥现在给我，我说我不要那个。你上边带个我说老田这留下了，老田这晚上堵了，留下了。没事，你是你的。先让我炒你妈的，你炒这个27是多少忙啊？现在我家一变10个老板，这是外地老板，外地好几个老板，没事，干什么都没，要不然我这儿钓鱼，大别人大都没有，没回屋哪？你要什么就晚2点就晚2点。对，我都知道。现在堂上有个好人啊，就是老板大的，这吃饭，知道吗？人家贴着我让人买啥意思？我吃嘛了还说了，好对不对？花的好，对，那就行了。现在给工人买到28号，对，不是礼拜天，礼拜天晚一天就早一点，礼拜天那会儿自己养工人，我说2包，要2包你到那号里得开钱，不严的，人家出一年更出现了，出一年，头加完2不过头一顿老后干不大的嘛，谁闹？5年前就乱套了。你这怎么不乱套呢？媳妇儿掐点干，挣多钱都归他媳妇儿，儿媳妇儿管账呢。他不自己犯错了吗？犯什么啊？那个嘛，媳妇儿离婚，那个。